骷髅楼跟小绿跌进塘坑，然后在塘坑住了一晚，这样，然后他梦见了品涵说的那些。然后他就隔天早上，新的一天就起床了，又要和小绿出发启程，要去森林里面探险。等一下，然后他们爬不出立坑，不行，他们要爬出去。立坑旁边有一段梯子，这样。塘坑本来就有梯子，你们可以随意爬。什么意思？不好意思哦，你各位的塘坑跟那个骷髅楼的塘坑不太一样，你们的塘坑没有梯子，谢谢大家。然后他们就可以很方便的爬出去。然后爬出去之后呢，然后他们就走，在森林里面迷路了。就算有小绿，还是迷路了，因为骷髅头爱乱跑，它是一只好奇猫猫，然后就是在森林里面这样左看看右看看，左看看右看看，然后它就跟小绿走失了，他们就在森林里面迷路了，它找不到对方。然后骷髅头就很伤心的，他就坐在一个石头那边，小绿呢？我的朋友不见了。然后他就走，他就遇到了长得很像小绿，但是好像又有点不像的小绿，不知道是不是小绿的小绿就说，你迷路了，那我们一起走吧。骷髅就跟着不知道是不是小绿的小绿，他就这样走在森林里面。然后呢，小绿说就在那边，在前面，顺着他的手指这样看过去，就看到一个家，很大的一个家。然后骷髅就说我们找到牛奶糖的地方了吗？然后小绿就说我们进去看看吧。他们就走进那个家了，然后那个家非常的宽敞。他们一进门，那个豪宅门打开，然后就一条大楼梯，然后旁边就有贩卖机，你只要按它就会一直出来。然后骷髅就赶快跑过去，因为他也在森林里一天，然后莉莉大饭店又没有提供吃的，所以他就跑，然后他就赶快按了那个贩卖机，然后就掉出一包肉泥，然后骷髅就很开心的吃了。对，然后吃了之后，他就感觉身体有点不对，但是目前还是无恙的状态。然后他就跟着小绿这样走上楼梯之后，看到一间房间，打开门，结果发现跟骷髅一样黑的黑猫智龙。如果今天有不是猫奴的，我强迫你们变成猫奴。